干喉头菇泡水30分钟，挤去多余水分。素肉丁泡水3分钟，挤干水分备用。泡好的喉头菇、素羊肉切碎。起油锅炒香素羊肉后，放入喉头菇丁、素肉丁。加入素沙茶、素蚝油、姜麻油、味淋、椒麻辣油拌匀。加入3杯水煮滚，再以中小火煮5分钟即完成。